8月3日，据韩媒报道，女团润爆出身的高佑丽正在与同所属社演员高允交往中。据悉，高允为韩国国会议员、政党代表金武星之子。高佑丽于今年3月份正式签约新东家，以演员身份展开全面活动。现在与高允所属同一家经纪公司，两人也是同龄的关系。随后，所属社就有关两人恋爱的爆料回应媒体，表示正在联系本人确认中。